That's good. 几天不见，甚是想念。开局就是生命不易啊！那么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恰饭不迷路。祝电台各位一夜暴富啊！那么作为荣颜柱正式上线前的最后那么几天啊，我们要好好的享受这没有柱子。我的发，怎么人类胜利了？我操！发生什么事了啊？什么情况呀？第一把屌事没跟着结束啊？那咱们对吧？柱子要来历啊！他这个改动的话，我不知道是好是坏啊。不过咱们可以明确一点就是啊，他这个熔岩柱啊，就是专门针对炮刀英雄的。那么这个炮刀英雄啊，其实说白了就是一个快速升级的捷径啊，和那个2019年那个版本啊，那个粽子雷核爆升级啊，是一个道理。就靠那么一瞬间的爆发啊，形成等级碾压，快速拿出四件套啊，屠个坟之后啊，就没什么意思啊。太过于公式化的升级，所以这个柱子出了之后啊啊啊，我怎么第二把就零一杯了啊？我操，我才二级呀，才8000滴血，推得跟狗一样的啊！不过貌似这把抓得很快，兄弟们来偷一个 S 是我的。哎呀，这把光速尸变，咱们这把变英雄啊，变母体不亏啊！但是我一个都抓不到呀，抓这么快，这把又是屌事儿没干啊！八个助攻怎么来的啊？怎么来的八个助攻啊？哈，白给两把，第一把破的光速退粉啊，人类胜利，屌事儿没干。第二把的话，您一倍啊，然后开局倍秒，然后过来的话就抓完，又是屌事儿没干。不过咱们俩随机的一个叉四五啊，这因为这把的话，基本白给两把，他们其实也没升多少级啊，所以这把不可能出八笔，这把绝对不会有八笔啊。咱们这个叉四五打的只可能是小奥、哦，你看我接盖杀特杀就完事了，对吧？哎，前期的叉四五它就是一把传奇武器，所以我把把都有传奇武器可以玩，真传奇还得看我反恐精英 online 好吧？嗯，好。十遍的话，咱们点一点，点死男头，点不死拿助攻，挑战成功。这把完全是就坐牢了啊！你想想啊，你就是一个几千血的脆皮小啊，被一堆六攻的叉四五追着打是什么感觉，对吧？除了靠佛点啊，你没有任何的办法啊！来，战术为你开启 ，Oh my one more， 新的一律。哦，这个佛点的话有点吉利，差点被偷 S 了，把他点死。哎，咱们 P 个垃圾技能，别他妈敌就认识，开不闭 ，Oh my one more， 新的。一个没打死呀我，哎，终极大功在世，这把无双也补不回来了，能不能补个无双？补个无双，哎，补不了了。那咱们既然没了无双的话，就别打太烂了啊，要打得猥琐一点啊。好，先送你一颗水雷，操，一个没烧到。咱们开一波战术目镜，真不停是一点多呀，我操，往后退，往后退，别抵着我，别抵着我，不要抵着我猪队友。好，咱们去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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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，哎。我操！致命一击 2.0 直接一发入魂，来战术为你开启 ，Oh my one more 新的一路啊！你看你们有了技能之后啊，刷屏就如此简单，恢复强化也来历啊，这游戏体验那不就来了吗？啊，好，这把先稳住，再开波战术墨镜啊，点死男头，点不死拿助攻，看能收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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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被秒了。就像我说的啊，这把全是小，看不到一个斑比啊，打得不要太爽，打得不要太爽，兄弟们。再来波战术墨镜，咱们开个觉醒，开个觉醒啊，收一个，再点，继续点，继续点，好 ，double kill， 叫他们已经血量不亏了，再把他们血量不亏了，咱们出 F 二这把啊，再让我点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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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操，点不死，我操，我操，哇，被抓人是撵妈的，这把又是光速尸变啊，不能让血量不亏就完事了，虽然说不是 MVP， 那么7K14个助攻啊，总体来说是有收获的啊，然后开咱们又是两发入魂叉四五，这个技能兄弟们有点狗托。现在生化贼还是过于公式化升级啊，说白就是啊，叉四五、叉四五、叉四五、叉七九四，然后又是叉四五超进化炮刀，然后四件套，哎，哎，中间话很多武器它都没有出现机会的啊，所以这个半子这次加这个熔岩柱啊，就是完美的克制这个超进化的炮刀英雄啊，所以很多武器在改版之后的话，又可以拿出来再玩一玩了，比如像什么玩具啊，对吧？龙岩啊，然后后期的话什么暗雷兽啊，对吧？狙什么的。不然的话，后面对吧？一个六级 F 就跳四件套，就很没什么意思啊！啊，咱们拉个天剑啊！他妈的又被拉认识，每次我都拉不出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每次我卡着时间拉啊，总是别人比我先拉出来认识啊！路易，你就那么不想让我拉给你吃是吧？啊，扎中鹿犬。这把话僵尸貌似又有点小自闭啊，有点抓不起来。咱们这把胆子大了一点点，敢去打游击，真的是啊！来，我们一万魔性的一路啊！
你就一只千机血的小奥，你拿什么跟我六宫的叉四五来比划比划？您配吗？真的是不自量力啊！好，来，战术命令开启 ，Oh my one more， 新电一律，哎，好 ，double kill， 来一个 triple kill， 打不死是个母体啊！我们想要退一点点，就把它点住，点住，别挡着我，别挡着我，别挡着我。啊，我们点住，哇操，后面有暴走的声音啊！先，咱们先回人堆里面先苟住啊！来，开波举行战术命令开启，哇操，开飞奔！啊，太恐怖，真是啊！好，咱们无伤可以保住啊，这把是有惊无险，不过咱马上阳痿期啊，五 K 带杀特杀。战术墨镜开启的话，打这个空气打这个寂寞，哎，这把还是没有斑比，先是还是非常的自闭啊。不过咱们这应该顺利的话，可以出六级 F 二啊。那咱们下把可以击九十或者去叉七啊。啊，我们点住，捡个箱子，把子弹回满。我们再来开一波战术墨镜加觉醒，来叠去死吧你！哎，憨憨小啊，脆的一逼啊，非常的脆啊，不值一提。我操！啊，咱们看看后面有没有刷佛顶啊？翻着背头 S， 很多时候对吧？这个佛顶贴着我屁股后面刷，他不刷别人就刷我屁股后面啊，这是为什么？这是驴已死嘛啊！坚持不懈，二点零也到手，再来个一卡，这技能简直无敌啊！不过咱们你背过的话没什么卵用啊。好，来我操！什么玩意儿没点中吗？那一枪啊，吞子弹还是什么玩意儿？很奇怪的插组，而且我点不中啊！来，战术目的开，咱们卡个视野，卡个视野，卡个视野！哎，点死一个小奥！哎，插些的武器的话，一定要学会卡视野啊！好，咱们回这个后方先缓冲一下啊，去点死啊！全是残血的小啊，两枪一个，两枪一个，非常舒服啊！我们再来一波雷电降临啊！去死吧你小啊！咱们这把已经出六级 F 二了，我这把不交啊，下把交啊，下把七九四和关刀啊，好，十 K incredible， 势不可挡。哎呀，怎么全都是小奥呀？让别人以为我打是小奥粉呢？来，战术墨镜开启，再点一波，再点一波！我操，点不死真是太多了，现在啊 ，What the fuck！好，没有关系，被偷就被偷了啊！来，深田老师是我的，不要跑，深田老师，摸个豹纹葛雷斯啊，还有个臭狼魂妹，我最讨厌狼魂妹啊，去死吧你狼魂妹啊！那么还有十秒左右啊，还剩一个战斗没有被抓掉，搞快点，搞快点，人类不能胜利，人类可不能胜利啊啊！不然后面多两个母体啊，我可能二十年一倍呢。OK， 这把是十 K 杀敌的 MVP， 我怎么是 MVP as usual？ 哎。他们只要直接骑九四加关刀啊，第五把的九四，它就是一把传奇武器。其实按理说的话，这其实是第四把，因为第一把的话不算啊，第一把什么事都没干，人类就胜利了。所以咱们这把的话啊，把这个输出拉满啊，秒失可以靠关刀啊，手点可以靠九四，简直完美的不行。咱们这把的话打出超进化都不是问题啊。好，感知到，感知到，咱们离人队远一点点，不要被跟抓，不要被跟抓。啊，目的话应该不在这边啊。来送你们一颗电流，卧槽，这不秒砍还行，牛逼！哎，这样不会又抓不起来吧？我靠，把把自闭砍还行啊？怎么回事呀？怎么回事呀？好，这样的话有斑比的声音，卧槽，后面尸变了。来，咱们点住他，点住他 headshot。全是脆皮小，打得不要太顺啊！点个头阵时两三千的血量，我操，非常的夸张啊！而且都第五局了，怎么全都是小奥义啊？这一定是个小奥粉，是不是主播打小奥粉？主播就是个飞舞啊，打蓝眼睛的飞舞，哎，啊，我操，这复活点！好，咱们先回后方，先回后方啊！现在开始压过来了，咱们来一波电流，来，我操！我他妈干起了九十加关刀呀，哈哈，我溜的没有开，我以为那个芭比是死掉尸体飞过去啊，还没管他，真的是，哎呀，不想玩了。哦，对呀，这不是个小奥粉吗？怎么我可以选芭比呀？好奇怪呢，我已经开挂了，兄弟们，开挂了，开挂了。好，咱们要十六级，这把可以起叉气啊，护盾也来了，看能不能扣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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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操，这扣不到，这他妈老给稳住，真的是。哇操，牛逼啊，这扣不到还被稳住啊，他妈四 K 的九四，四 K 的九四，你告诉我能否震撼您的眼球啊，直接白给啊，直接白给啊，六的没开啊，输出都没打出来，然后就被抓掉了，
这个人年纪大了啊，反应不如从前啊，视力的话也不好。波当正好起这个X7啊，感觉还是可以啊，还是有等级碾压优势的。看这样能不能把这个超电话给打出来？别猜我头上，哼哼 ，Jessica 啊，猜我头上是吧？猜我头上是吧？哇，他是母体，快跑快跑快跑！哦，那没事，他是母体，这个鹿丸是母体，从旁边经过。啊，咱们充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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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僵尸呢？秒这么快的吗？好，一个小奥，草又死了，太脆了吧！好、啊，小奥点他点他，充能充能来，战术魔力开启，我们我怒，新的一律，哎，小刷一波屏，哎，小玄子开无敌，我的好充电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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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充能成功，不过咱们已经充了大部分了啊。接下来的话好像就要50%可以充能了。好，咱们点刺激僵尸啊，僵尸挑脆的杀来，战术墨镜开启，我操，这斑比吓我一跳，这小斑比啊，能不能保个无伤，保个无伤，他保不了一点啊，咱们先回人堆里面，马上养尾期，马上养尾期，这话没有僵尸啊，好，掩护一下，掩护一下，操他妈无伤又没啊，真的是烦呢，到关刀不好开六了，怎么着X7开六吧。好，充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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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操，抓慢点抓慢点抓慢点呀，来这样是不是开启开不闭，我们我摸摸，我操，打不死认识你啊，就把他们又白给力，我的朋友他有女王，有女王，我操，被扣了，来反扣反扣反扣，一个来两个两个两个，我操，可以，这把舒服，哇，这把关速尸变啊，可惜没变成阴书啊，这把变阴书了，两分的突防时间，你看我不带杀特杀就完事儿。我操，你俩还挺能折腾的啊，抓不掉是吧，哎，好，被勾出去啊，这把是 6K 15个助攻兼两感染啊，助攻的 MVP 简称终极打工仔实锤，这把他们没有绿帽子没有限制，不过穿这把怎么直接交，穿这把直接交啊，输出拉满啊，这把兄弟们一把满级不是问题，哎呀对吧，咱们提前说一句啊，你怎么又要玩这个炮刀呢，哎，兄弟们且玩且珍惜，下个版本啊，炮刀英雄纯属一个 joker， 知道吧，纯属一个 joker， 僵尸都不需要过来抓你啊，看你跳对吧，你继续跳继续跳，你不停的跳是吧，柱子扔你脚底下啊，对吧，第七把的柱子啊，一下是400的血啊，三个柱子下去啊，伤害叠加就是1500滴血一下啊，堪比曾经的老基础感染啊，你说你挨多久对吧，哎，马上就臭啊，真的是 joker 啊 joker，这把看样子的话又要抓不起来，又要抓不起来，每次超进化一交不是你已备啊，就后面这种小白竟然变僵尸，整把自闭，为什么抓不起来，为什么抓不起来，你告诉我啊，你看啊，选个斑比隐身阴人，哎，这把英雄变不变啊，这把不变了吧，我看这把变不起来，真的是，哎，这把变英雄还有点血亏啊，但这把如果不变的话咱们这个等级又上不去，我操，现在第七把了，我们如果想像九局满级的话，下局的话对吧，还不能失误，不过下把的话可能别人又跟你同时变英雄，我的发，我操，我的超进化开始，超进化结束啊，你干嘛，哪来的僵尸，我真是操了，我的超进化就这么没了，我真的啊哈，你看这个路易啊，僵尸抓不起来，立马刷个附件在我屁股后面啊，因为路易知道啊，只要我变僵尸，我就是一名僵尸玩家。哎，操，这话有点不好抓，人太多了啊，我们看看你能不能从侧面偷一波 S 啊，别急，你看不见我，你看不见我，来一个憨憨把他给摸掉啊，好，跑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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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，想秒我是吧，开个无敌打不到，气不气气不气气不气，哎呀好气呢好气呢，打不死打不死打不死，给我站住，马上烟雾气，你跑得了啊，你跑，你给我跑，这个我经常说啊，玩游戏啊还是要笑着玩啊，要保持微笑啊，你看这把啊，老子超进化他妈都还没有5日就被芭比他妈扣着，你凑来一个，我操，这阿布克吹过，顺着了，顺着上去三个 4K， 我操，兄弟们爽爆这一把，我操，都是瞎子啊，就没一个人点得住我，真的是，哦对，咱们这边有坚挺 2.0， 哎，好，这话蹲着死小10秒，再爆破点逼的最深啊，桥下复活那没事，
哎呀，就叫关宿尸变啊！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变僵尸了啊！他们说我抓七个，我操！啊，真的是受不了，兄弟们，受不了了！就让他们直接狠心啊，管他能不能抓起来，变英雄再说啊，对吧？啊，我们这把话26级啊，应该有人到27了，这把肯定有关龙，可能也没有啊。啊，最好是没有，有的话就把抓不起来。这话咱们这个输出基本够啊，然后补液加护片的话都是有的，就差个快贴，就差个快贴啊，咱们这把就可以玩炮刀了，就可以一刀一炮，一刀一炮 ，one more time。啊，还有话关速尸变，连抓四个波被暂时秒完，哎，副点的位置恰到好处啊，打一波啊，操，他们打个后背暴击真是。啊，咱们不要别急，别急，哎，这把话感觉是可以抓起来，这把感觉可以抓起来啊。我们先不要反坚持抓人。哎呦啊，他挺能跳的嘛，你小子！我操，开无敌抠我是吧？抠我，爬开！我操，这循环的话有狂战士。这个循环的话有狂战士，咱们记一下啊，待会远离他，远离他，离他远一点点。这把话不知道能不能抓起来啊？咱们还是个三级炮呢，还是个三级炮。咱们再打一击，你小子过来抠我是吧？啊！我操，差点被抠死，真是！好，咱们等级够了，可以买四级炮去了啊！仙子的话离我咱们不是特别远啊，别急别急，抠我是吧？可不可以 triple kill， 再来一刀 multi kill 啊！我孽，真的是你小子啊！我操，你看这复活点，还有咱们是个阴书，不然没了。咱们拿出秒天秒地的 STC， 从现在开始啊 ，It's my personal show time， 除了。当 F1 的钢骨啊，或者带环的母狗啊，可以把我抠死以外啊 ，Nobody can stop me， nobody 啊，像这种斑比啊，一炮就死，活腻了是吧？你个小斑比啊，抠我啊，喜欢抠我，后背暴君，我操，快切来力，我的朋友，哎，舒服，舒服，死去吧你，哎呀，这话咱们不赌啊，不赌啊，三级的快切话不好赌啊，2.0啊。哎，咱们把握好节奏，来一刀一炮，一刀一炮 ，one more time。后方貌似快沦陷了，我操！一个活的贴我，差点被贴死了，你小子啊！这还是阴虚在光抢人头。操，这把活还是点多的啊！别跟他们 TT 就行了，别跟他们 TT 就行了啊！啊，稳住稳住，马上尸变，马上尸变，马上尸变！买个蓝牙棒，买个蓝牙棒，买个蓝牙棒啊！这才是炮锤，兄弟们，炮锤永远是王道。哎，大炮也来力，输出更上一层楼。咱们就要把握好节奏啊！两锤一砸地加一炮啊，来舒服的亚皮，蓝牙棒天下第一啊！我最喜欢蓝火妹的新玩具了呢啊！咱们大飞也照砸不误啊！臭大飞的光头把他砸下去啊！来来来嘛，弟弟！哎，你能秒我，你能秒杀我啊！舒服的亚皮。哎，再来再来，我操，踩鬼者，不要被成枪，不要被成枪，我操，有个大 F1 进去了，有个大 F1 进去了，咱们不要管他，哎，他被抠死了，我操，又是个大 F1， 快跑快跑快跑，一吸一个 nice， 感谢老哥的钩子雷把我勾出去，哎，这叫内鬼，这叫内鬼僵尸，咱们就把一个勾着进来，舒服，我操，又被勾出去认识啊，好，别急，哎呀，太爽，兄弟们啊，两下就是一波充能砸地啊，这个输出坑超越吕布，兄弟们，真的超越吕布，超越吕布的输出啊。啊！别急，咱们稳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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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稳住！啊，你能秒我啊？你能秒杀我啊？我操，被人枪！那咱们丝毫不怎么来砸地，砸地的 ！What the？ 怎么后面有个大肥啊？我操，臭大肥！那么这一把，咱们作为全方唯一一个线套带师，我必将带杀特杀，然后自闭这一把抓不起来，是整局自闭，抓都抓不起来。哎，最后还打了第一名啊，381分，谢谢收看。